众朋友你们好，我的名字叫王文，我呢是生活在犹他州的房产经纪。那么我们今天又开启了一天今天的工作生活。今天的安排呢，我准备带大家去看一下 South Jordan 新建的一块地块小区，它呢也是 Daybreak 2。想跟大家聊一下，很多人感染这病毒，那为什么这个房价还是居高不下呢？而且很高的，也有一些失业率。那么我呢想跟大家聊一下这个话题。那么第一呢，我想说的是呢，因为这个现在美国的这个利率是近60年来最低，所以说呢就会导致一些购房者他们会有这种想法产生。那比如说他们原来啊每个月还的贷款，如果说能够 qualified 的话，用这个房租来付贷款，那对他们来说是非常划算的，因为利率是最低。那第二个因素呢，是因为今年呢，因为由于这个疫情的关系，房源啊，去年同比减少了很多，很多卖家对他们而言的话，不是特别急于出售的话，那么他们会再等一下，等着这个疫情平稳或者说消退以后，再决定把这房源挂出去。那由于这个房源的减少呢，因为这个低利率的关系，买家需求增加，所以导致了这个供不应求，所以说呢这个房价呢还是在涨。犹他州现在是非常热门，特别是盐湖城，我觉得以后还是会涨的，只不过是稳中增长，涨得快跟涨得慢的关系，但是它从长远来说呢还是会涨的。那还有一点呢，就是说最近3个礼拜呢，这个利率已经有点回升的趋势了，这个呢也是可能跟拜登上台有关，所以说呢这个利率不可能说永远是这么低位，根据疫苗的出来，疫苗的普及，利率呢还是会到时候会反弹的。不好意思，我现在这边啰里吧嗦说了一大堆，那么我们一会儿呢去那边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西部的新的开发商的这个房型。大家好，我现在来到了这个 Daybreak， 这套房子是非常的与众不同，这个开发商叫 Wood Park， 那他的公司呢是在马里兰州，那他造的房子主要是在马里兰州跟科罗拉多州，那他是在犹他第一次造盖房子，但是他的公司呢历史非常悠久了。这个房型呢是我看了那么多房子在犹他唯一的与众不同的点。那它哪里不同呢？我们现在进去边看边聊。位于 Daybreak 的湖镇中，那么它一共占地6500多尺，房子6500多尺，六房六卫。然后现在在房子里了，在我右手边呢，我们等会儿看会是有个半个卫生间加洗衣房，这里就是一个厅了。然后右边呢是个 office。我们看一下，这里是一个厅，餐厅、厨房、客厅，上去就是2楼。然后这里是一个主卧。我们先从这个厅开始看。Yes, I know. OK， 看这个房子。OK， 你觉得这里面好像跟外面开发商很像？他这特点，看这个 lake view。Oh my gosh， 看这个法式 French 都。他即将造的房子呢，在这个 Daybreak 都是围绕这个湖造的，然后为什么说这个房子在犹他州算比较高位价格？因为这个 view 啊，至少值50万，很漂亮，这个人工湖非常漂亮啊。餐厅区域，它都是床，四面都是床，玻璃门落地的，非常漂亮。这个是厨房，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台面，大理石台面，它做的是一个6厘米的。厚的一种，然后我环绕一下给大家看一下，非常漂亮这个房子。一楼呢，它是一个一房两卫，主卧在一楼。那么这个一楼呢，非常适合给老人居住的，漂亮吗？这个 view 漂亮哈。这里烤箱，这里面呢是一个 pantry。加备餐区。I see the girl. Let's go see garage. 今天把小东西带过来。这边是半个卫生间，
那么我们前面进门的时候是这边进门的，回顾一下，然后这边是半个卫生间。I see it。哇，这里就是一楼的一个洗衣房，它有两个洗衣房，二楼还有。然后我们看它这里，建造很巧妙的是在洗衣房这里呢，特别给宠物、给狗狗啊、猫猫洗澡的地方，你看特别可爱。里面呢，这个车库里面的是三个车库 ，garage， 哇、wow, ，so big。啊 ，closet， 衣帽间。这个很大，这里又有一个衣帽间。现在我们正门地方右边是 office， 然后往这边走呢，它有一个主卧。这两边都是衣帽间，我们先去主卧看一下。这个 lake view 好漂亮哦，很大。这套房子最大的亮点是它每个卧室都超大，就像每个卧室都跟那个主卧一样大。我们上去就可以看到，这个是衣帽间，然后这里也是。衣帽间挂衣服的，所以说这个衣服绝对是够挂的。啊，看一下这个卫生间，它是一个独立的浴缸，然后呢，右边是这个 shower room， 它这个 shower room 呢做的很深的，你看到这边，然后它这里呢是台盆，这里有个台盆，这边也有一个，也就是说它男女分开的，就不会打架了，东西都分开放。我很喜欢它这颜色配色，这台面呢是用白的大理石，下面是用那种有点浅咖啡的非常时尚的颜色，配上这金属非常时尚。马桶的位置很亮堂，那我们现在去二楼看一下。楼梯上来的话，先是一个 loft， 然后这里有一个 bedroom， 然后呢，这里面还有，我们现在先看一下这个位置，这里面也是个 laundry room， 这个 laundry room 也很大，它主要是给二楼的洗衣服的位置。先去第一个卧室看一下，第一个卧室呢是给女孩子打造的，粉粉嫩嫩的，很漂亮的颜色。它是三面有窗了，它这个是非常大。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房间基本上是，都是除了有一间是山景房，其他的都是湖景房，也是 closet。然后这里面呢是一个全卫，很漂亮的，都是粉粉嫩嫩的，粉的毛巾，粉的墙壁中是粉的窗帘，很可爱，粉的窗帘，粉的床单，女孩子的房间。然后呢？这里呢就是一个，这个 loft 非常通透，你看有窗，然后我们看这边这个 loft 很漂亮。 Yes， 宝们，这个 loft 你看，这是家庭必备的，在这边聊聊天啊，这样子休闲放松一下。然后我们这边有个电视墙，这样子这里一排呢可以给孩子写作业。二楼也有，这二楼有个 balcony， 我把它打开给大家展示一下，你看一下。天哪，看这个露台大吗，就直接对着这个湖景。哎呀呀，漂亮吗，好漂亮。 Daybreak 是 South Jordan 最好的小区了，所以它这个小区是非常好的一个小区。它这个房价在犹他算是高位数的，但是在加州的话它还是算中位数。我们看，然后这里呢有两个卧室，这里有一间，右手边一间，左手边一间。那么在这里呢是一个卫浴全卫啊，然后这里就是给二楼使用的。那我们先去这个卧室看一下，你看，这是我所说的是山景房，它这个是从窗外可以看到远处的山，很漂亮，看的山景。然后它里面是个 walk-in closet。这又是一个卧室，
但它这个卧室，所以我说非常大，每个卧室都像主卧一样大，是因为它面积大嘛。这卧室里面有一个，这下面有一个这种储藏间，它很深，可以放很多东西。房型呢，在二楼是三房两，还有一层楼是三楼。那我们现在上去一探究竟吧，看一下上面的格局是怎么样的。这是非常新，我一般的话我们在犹他州是，基本房型是两层楼加个地下室。那它这边有三层楼。好，我们现在去三楼，你看这个大窗一直坐到这个层高，这外面也能看到湖景。这是个三楼了，三楼又有一个 loft， 所以说它是二楼有 loft， 三楼还有 loft。这个房型非常的独特，很漂亮。三楼也有一个阳台，我天哪，漂亮吗，朋友们？湖景。然后三楼它打造的呢是一房一厅，这可以给客人用，客人房非常好。宝们看 here， 这是一个卫生间主卫，然后里面呢是一个房间，很漂亮。Yes。哇，好漂亮，很心动哦，这个房型绝对是很特别。我们先去地下室了，那么这楼上三层先去地下室看一下。那我现在是三楼下来了，对，左手跟右手边各有一个卧室，这里卫生间，然后这里就是一个 loft， 它二楼有一个阳台。我们现在去地下室看一下，这里有个卧室，洗衣房非常方便，一楼主人房有个洗衣房，二楼有一个洗衣房，看它这个跳高。好，我现在是到地下室了，那台阶走下来呢是正对我的是一个客卧，这里呢有个全 full bathroom 全卫生间，那这里就是一个厅了，他这里摆了一个桌球打桌球地方，然后吧台朋友喝喝饮料喝喝酒，这里呢又有一个房间，这里也可以作为其实家庭室啊或者说是孩子的这个也是也可以作为多功能厅，但是你们可以这个房间呢，这个可以打造成一个卧室也可以，因为它有窗，就它这边呢样板房没有做成窗，它是做成一种家庭式的感觉。然后里面呢是一个影音室，它做成一个 movie theater room， 非常大的，很宽敞。这套样板房真的是没话说，又有景。然后里面装修的又材质又有非常有品质的东西。那这套房子呢，它在湖边以后造的呢会是4000多尺70万起的，是这个情况。它还有4种不同的户型，如果你们感兴趣的话呢跟我联系。然后这个开发商我觉得非常质量非常好，非常不错的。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大家支持。